有关于巴拉圭的反对党候选人对外的这个说法，的确是造成一些困扰。我们会尽全力来维护我们跟巴拉圭之间的邦交。有关于巴拉圭的反对党候选人对外的这个说法，的确是造成一些困扰。但是我们在巴拉圭的同仁跟各个政党之间，跟各个阵营或是各个候选人之间，有非常密切的联系。巴拉圭跟我们已经有很久的这个关系，这个关系也是非常的巩固。那我们会尽全力来维护我们跟巴拉圭之间的邦交。那怎么看李显龙说台湾是美中最危险冲突？我们尊重李总理他的说法。不然，那罗毅台有评论说，北京现在还没有开枪，但是动作频频，这已经对台湾社会带来大。这是他的个人的看法哈。不然，那个美国总统的这个参选人说，台湾的家庭要配这个步枪来抵御。我想这个是个人的看法。那您认同？那这个是他个人的看法，我不评论。步枪真的能够抵御习近平吗？您自己觉得？这个是他个人的看法，我就不评论。